你这个豆能给我一点吗？好，谢谢奶奶。干嘛的？哎，你谁呀？我管奶奶要一点豆子钓鱼用啊，奶奶给我。他都90多岁了，他都啥话都听不懂，你跟他要，你有啥事跟我说。不是，哥们儿是这样，我是在这个山下钓鱼的，我想要点这个豆子是钓鱼用。你看奶奶刚刚都给我了，就是你没看见那儿就那么多吗？全都摘完了，就这一点儿就这一些。啊。你们平时喜欢吃鱼吗？吃啊，怎么不吃啊？吃鱼是这样的，哥们儿，这个豆啊，我就要一点点。等我钓完鱼之后啊，我把我钓的鱼给你们送回来，咱们当交换，你看这样行不？奶奶这么大年纪了，给她吃大鱼，我给她钓大鱼。就这么点儿，给了我们吃什么呀？哥们儿，你看你平时不是喜欢吃鱼吗？啊，我给您看看，这个都是平时我钓的鱼，你看都很大。对，奶奶这么大的鱼您吃过吗？没吃过啊。叔叔您吃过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你看，叔叔和奶奶都没吃过，你要不您给我一点呢？我们当交换。那你要多少？是这样的，哥们儿，你给我的豆子越多，我钓的鱼就越多，我会把我钓的所有的鱼都送回来。能有这好事？我不会骗你们的，因为奶奶年纪这么大了，你看，帮个忙吧。我给你。哎，好，够了吧？你给我们留点，我们一会儿晚又还得吃呢。好，够了，行吗？那行，那这样，那天黑之前我会给你们送鱼哈。奶奶，天黑之前我给你送大鱼吃啊。哎，好，那谢谢你们哈。好，天黑之前我会回来。好嘞，好，我先继续钓鱼。要想鱼上岸，得拿粮食换。咱先给鱼做个饭。你看这奶奶家的豆角啊，长得是又大又肥。哇，这个豆这么饱满。来，老六帮忙，得把豆扒出来。看似一大锅呀，扒出来也就剩一小把。点火，加入生命的源泉。红枣来一罐，山楂来一罐，柠檬片加一点，桂圆搞里头，红糖放一包，蜂蜜多来点，白酒多来点，西部风9元玉米搞里点，搅拌均匀，小火慢炖个1352秒。完了，欧了，来老六，尝一口，吃豆子，好甜，甜吗？甜就对了。开始钓鱼。要想钓得多，咱得打重窝。你看这大半桶，这煮出来呀，味道就绝对不一样了。你说人都香的直迷糊，这鱼能不爱吃吗？不过今天咱们天气比较热，我们呢底锅不能打太多，我先打上它几勺。这用豆角钓鱼呀，我还真是第一次，所以做了好几手的准备。你看，我这里边酸酸甜甜都有了，看能诱到什么样的鱼来。走你，欧了，差不多了，再来一勺。老廖，这点汤汁不要浪费，搞点玉米跟它一兑，我边钓你边打，好吧？咱今天奔大鱼打频率。好嘞。今天我拿了一根富源百川的518-2带，线组用的是威拓森的柔韧有鱼。我们上钩挂一粒玉米，下钩挂一粒豆角，浮漂拉到了3-4米深，半水。我们先打频率，抛出希望的第一竿。老六，锅料跟上。好嘞。来，哇塞！哦，别闹！第一条，哇，这条好大！我们的方法用对了吧？我就说嘛，这个天不适合一次性把握打完，就要不断的打频率。哇塞！听这风先生，过瘾过瘾！今天我和老六的配合还是挺默契的。我在这抛频率，老六在那儿不断的帮我抛窝。突然间一个顿口，这条真的不小。快，老六，
架超网了，真没想到这鱼情这么快。别急别急，我得溜翻它。哇，惊慌惊慌的。我们这底下大概有7米深的水，所以没办法钓底。我估计这条10斤朝上了。其实我今天真的想多钓一点鱼。听那个兄弟说，奶奶得有90多岁了，那他们应该是3世同堂了吧，甚至4世了，对吧？所以想钓一个大的给他们吃。哇，这条就不小。等等等，浮头还没露头。好，找准时机，漂亮！我的天哪，这条草鱼又肥又大，快，正口！哇塞，这第一条够不够大？快有我腿长了，快看，这么大的草鱼！哎，下户老六，进去吧。这一条鱼进户里，我心就有底儿了。虽然老奶奶年纪那么大了，她可能稍微有点糊涂了，但是呢，奶奶第一的反应就是把豆角给我。我觉得这份信任，还有这一份恩情很重要，所以我想今天多钓一点鱼给奶奶送回去。咱们这一条压户，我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，给他们一个惊喜。哇塞，差点把杆子给我拽走了。嚯，好家伙，这鱼口这么疯狂吗？什么鱼啊？这第2条鱼不会给我来一个惊喜吧？刚才那条鱼就很大了，顶着烈日的太阳了，别闹！这么大的太阳，我可不是跟他开玩笑。我要多钓2条鱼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稳。哇塞，这条又不小，潜水艇，潜水艇，哇，要牵出我们的窝子。这么大的鱼，一旦搅窝子就钓不到鱼了。哇塞，这条好大，真的是如我愿了。我想给那个90多岁的奶奶钓一条很大很大的鱼，想让奶奶开心一下。这一下就了了我的心愿。你看这条有多大？哇塞，太大了！草鱼，还好今天咱们线组啊用的结实，否则这条鱼应该搞不上来。我这么大的体格子，现在都要用胳膊的力量。12点钟正口，这条鱼幸亏是正口，不是正口啊，我真有容易控制不住它。来，漂亮，漂亮，这怎么搞？超网装不下，哇！快！我的天哪，这是一头小猪吗？力都没卸掉。哇！12点钟正口，看到没？这么大的鱼，一看它的肚子有多肥，我天哪，这太大了！这一条鱼是不是就能交工了？这顶那个1盆豆角了吧？别着急，惊喜还在后边，这才刚刚开始，才第2条。一头小猪下户了，好事成双，现在2条，我再努力，没准窝子里还有大的。你抓紧时间。哇！哇塞，这条鱼真猛！哇塞，又是一个大家伙！哇，这条鱼又不小，我人生中第一次用豆角打窝，没想到条条都是大个的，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，也有可能是今天运气好，所以碰到的都是大的。现在我是一动都不敢动，因为这地方的鱼啊，倔脾气，你一旦用力拉它，它就会使劲往里拽。这个大坝的水深又特别深，接近7米的水深，所以我们千万要小心。好，它不挣扎的时候，我就往回拽一拽，让我看看你是什么鱼呗。好，金黄的，又是一条大草妈。今天这窝子怎么了？好像是条黑黑的。要么说这家的奶奶90多岁，一定是个有福的人。只是一面之缘，我想给她钓点鱼，个宝个都这么大，这个大一点是不是？哇！啊，搭桥了！
漂亮，是条大青。谁敢想呢？我用豆角打窝，草鱼、大青都碰到了，而且它吃的是我的豆角。下锅挂了一个粒儿豆，上锅挂的是玉米。这玉米它没吃，从锅上脱下来的，豆角不见了。快看，这么大一条，老六，2条大草，1条大青也够了。咱们趁着太阳还没下山，奶奶还没做饭，咱们赶紧给她送鱼去，好不好？行，快收拾东西。我来给你送鱼来了，奶奶。你还记得我吧？啊，叔叔，你们还记得我不？你看，你给了我那个豆角，我拿那个豆角钓的鱼，你看看，大草鱼，你看，见过这个鱼这么大的鱼吗？哎，兄弟，我来给你们送鱼来了。呦，快拿个盆儿之类的。对，啊，这个鱼还活着呢，你们就可以趁新鲜吃。来，那个拿个东西装呗，盆子。这个小的等会儿，这个小的等会儿。那个小，来，你看这个鱼很漂亮，好远，送给您吃，奶奶，送给你吃啊。你那个豆角鱼很喜欢吃，然后用那个豆角钓的啊。这么大啊，来，这都是用豆角钓呀。对，豆角起了一定的作用。真厉害！这个草鱼，这个是青鱼。哇，好，这肉都给我们了啊，这都是给你们的，给奶奶还有叔叔他们吃的，啊。这么多，你们鱼自己不拿？奶奶您留着吃。我不都听不懂你什么意思，但是他的意思是，你不要这么多。啊，不，既然都拿回来了，你们就留下好不好？然后你看还活着呢，趁新鲜，赶快给它弄一弄。那我们就先走了，来，有机会我再过来看你们哈，我再过来找您啊，奶奶。哎，好，拜拜，奶奶。不了，谢谢啊。谢谢啊。